分类哦，库存影片就影片分类，就是影片啊，没有，照片就照片分类，贴图就贴图分类，啊，这类是动画图片分类。好，那如果去点库存影片，我点查看全部，一样可以看到所有的库存影片。那影片里面有分类哦，没有？什么推荐分类、圣诞跟元旦分类、片头片尾分类、背景图分类、动词分很多，没有？就里面影片有分类。好，那影片在使用的时候注意一点啊，不管点到哪一个影片，假设我现在点个风景影片，我现在时间点在这边哈，点进来就抄到里面了，就这样，就抄到时间点位置就把它塞进来了，所以原本资料可能会被递补出去 ，OK 啊，好，所以假设我不要说在这边抄进来，因为字放这边又卡在一起不好看嘛，那我先复原回去哈，所以要到后面没有后面一点位置，我再去点我要的影片，就放到后面地方，啊，就放后面地方，好，不要一样点到这个把它删掉，好，这是库存影片，好，啊，相片也是一样啊，如果说我现在在这边，我去抄某一个相片，相片一样都有分类嘛，对不对？假如我现在点一个旅行的相片，点进来，一样都抄到这个里面，所以就抄进来了。好，所以等下不管是相片或影片，它都抄到主要的时间轴上。好，啊，如果是贴图，贴图就不会了啊。我们点长按全部去看，它贴图一样分类没有？热门、图示、迎新年、加强等等。好，来假设我找一个圣诞节好了，点进来看一下，很多圣诞节图片，啊，一样 Pro 的就不要用哦，我大部分都 Pro。那我们知道看没有 Pro 的，找一下。哎，这边没有 Pro 的，好，那要可能说我想要说这个那个品酒的这边没有品酒屋的这边，我加一个图案，好，加一个这个图案好了，点下去，你看，跟刚才影片下面不一样啊，它不是抄到主要时间轴上，它是叠在一起，你看，它是叠在一起哦，不是抄到主要时间轴上哦，所以让这个东西来一样把它摆一下位置，大小一样可以拉一下，好，就等于说我把它一起跟着相片放在一起，放在一起了，对吧？就类似这要插图嘛，就贴图。好，所以假设如果现在在这时间点，好，一样找一个，比如说选择这个好了，好，加进来了，我把它放大一点看。好，等于说在这个时间点加上去这一个图片，加上这个图片。好，所以这样如果你选择是贴图分类，它就会把它插入进来，不会把主要时间轴给挤出去。好，如果选下面这个动画图片也是一样，那我们长按全部去看，有没有？这边也是一样可以哦，这图片一样可以加进来哦。好，假如说把它加一个，好，加这边好了。好，看加什么东西。好，这边加一个猫咪好了，把它点一下，猫咪加进来的动画图片。好，等于说等下这个富士山在跑的时候，一样这个动画图片跑进来。富士山美景，好，就像这样子。好，来这两你试试看哈。来，比如说我想回转寿司，但不是加这图片嘛，对不对？我进来的时候，现在说顺便加个声音，没有加个声音，就是人家说音效哈。那大家也可以时间点先切到这边之后，我们不是上次有讲过音讯，音讯这边是音乐嘛，隔壁就音效。好，那音效进来之后这边一样，没有？它这边很多推荐的跟分类，推荐就等于推荐一些音乐嘛，可以先去点 play 键去播放看看。然后这是声音，如果喇叭点到了哦，把它打开一下，再听一次，没有叮，没有，或者这个，这比较长，1分18秒的音效，咻一声，没有，或这个，叮一声，没有，这都推荐声音哦，你可以去点它听听看。没有，咻一声，好，假设我就要这个好了，我就把它按加，添加进来，所以你看啊，时间轴这边下面多个声音了，
那我现在播放一下，看啊，等于说回转寿司这边出来的时候，有没有就会多个那个音效嘛，对，类似这样子。啊，但如果你不要，也可以点到它删掉，也是可以删掉。啊，当然不是说一定要针对这个贴图的图片哦，某个时间文字出来的时候，我要加也可以，先依好位置，再去加，比如说这个，我就展示魔法好了，添加进来。等说等下出来这边的时候就出来，没有颠的声音，没有，像这样子，好，那声音分类刚刚点是推荐嘛，上面有分类的类别，对，你可以去点查看全部去看，没有类别，类别，好，比如说假如说我现在点 put 食物，就是美食的分类。点这回上一层，如果点这一个点进来，这叫打斗的分类，分类很多，预设名称是英文字哦，点进来之后就看到中文字，这叫魔法分类，就刚才那个，就不一样了，有没有？所以很多，所以假设如果想要说，富士山美景看到的时候，没有，我就出来某个音效。不明显，太慢了。好，就这个好了，就把它添加进来。所以富士山美景这边多个音效，那播放一下移到前面一点。富士山美景，噔一声，我语音在这边我语音删掉了，这样不好听了。再移前面一点，就像这样子。好，所以看你什么时候要搭配音效，没有？你可以自己去选你要的音效，把它搭配上去。好，来试试看这边。